大家好，我是浙江小百花越剧团的青年演员李云霄。我觉得，不论是我手中的这幅水袖，还是各位老师们手中的这支画笔，我觉得我们都有一点非常相同的地方，就是我们身上都有一股匠心精神。我相信只要我们专注并坚持着做着自己热爱的事情，我们笔下的作品，我在台上饰演的每一个人物，都会充满着鲜活的生命力。感谢首映人大会对我们中国戏曲化妆师这个群的关注，感谢你们对我们青年戏曲工作者在成长道路上的呵护。我初心不变，